虚假的夸一个男生厉害，牛啊，厉害厉害，666。真实的夸一个男生厉害，那你吃完饭还玩吗？就我们两个玩吧。虚假的骂一个女生菜，你好菜呀，看来还是我带你吧。真实的骂一个女生菜，洗澡去了，我今天有事先不打了，你慢慢玩。虚假的请朋友吃饭，真的太谢谢你了，下次一定请你吃饭啊。真实的请朋友吃饭，你就陪我一起去吧，大不了我请客。虚假的准备和室友出去，我听说咱们学校附近开了家新店，我好多朋友都去了，还有人在朋友圈发了攻略，什么时候我们寝室一起去吧。好啊， OK。 真实的准备和室友出去，走啊，出去呗。好啊， OK， 等我穿鞋。去哪儿啊？不知道。虚假的喜欢一个男生，我觉得你真的很好，以后你的女朋友该有多幸福啊。真实的喜欢一个男生，除了我谁还能看得上他。虚假的恋爱脑，嗨，我就是一舔狗，我连备胎都算不上，什么时候能清醒一点啊？我这个该死的恋爱脑。真实的恋爱脑，在吗？